台湾啊，虽然在疫情的期间啊，我们还可以啊自由自在的出入，还可以去餐厅吃饭啊，最重要是我们还可以一起在这里一起来敬拜哈、哦，感谢神。那我们要讲到之前，再一次同心低头祷告。慈悲我们的父神，谢谢你的恩典，你丰富的爱充满我们，无论我们个人、我们家庭、我们的教会、我们赞美中心，还是在台湾这个岛屿的弟兄姐妹。主，我们虽然在疫情期间我们仍然能够来去自如，谢谢你的恩典与我们同在，也在疫情期间让我们看到人类的渺小。虽然病毒我们看不到，但是我们的生活受到很多的打击，我们的生活受到很多的限制，所以我们就要更谦卑在你的面前，能够听你的话语，明白你的旨意让我们在生命的历程当中，我们能够领受更多的恩典，也能够遵照你的话来行让我们所言所行所做一切能够有益于众人，荣耀上帝圣名。我们纪念许多的弟兄姐妹，他们在病痛的过程当中，祈求上帝的医治临在他们的身上也与他们同在，抚慰他们的心灵，激励他们让他们身体心理灵性都能够活泼健康。我们恭敬将我们所有赞美操的弟兄姐妹都交托在上帝的圣手，祈求上帝丰富恩典平安喜乐与我们同在。我们在敬拜之前献上祈求祷告不配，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好，我今天用这个我们很熟悉的经文跟我们一起分享这个主题人人参与是关怀侍奉我在读神学院的时候，那时候有一个我非常喜欢的老师他是从德国来的老师他不会讲台语，也不会讲国语所以呢他上课的时候就讲英语这样但是对我们这个台湾的学生而言真的非常的吃力那个吃力呢不是只有在上课的时候最吃力呢就是考试因为那考试不是笔试，是口试所以呢考试的时候，我上一次有讲过一个故事给大家听我不晓得大家记不记得他的考试的方法呢就是呢第一个呢，你自己在旧约圣经里面找一个经，找那个一卷书然后自己在一学期里面要把它熟读，然后呢考试呢就是随便他问这样那另外的一个考试呢就是他会出题目在旧约当中他会出题目，然后请你自己翻遍整卷的旧约然后找出答案来回答他这样所以呢他是我们非常喜爱的老师因为他很有启发性所以大家心里害怕呢，但是又很喜欢去选他的课这样我们平常遇到他的时候他常常都叫我们 humble humble 这样我觉得很奇怪每次遇到每一个神学生他跟你打完招呼叫你要 humble 这样，叫你要谦卑啦要谦逊一点这样后来有一次我就很好奇就问他说老师为什么你每一次遇到我们呢都要提醒我们要 humble 这样他说这是有典故的就是因为他的老师他的老师是那个很有名的一个大师叫巴特叫卡尔巴特，那个是所有传道人在读神学院的时候，在二十世纪读神学院的时候一定会读到他的书他是一个大师所以他说那个是他的老师。他说有一次他在上课的时候
啊，这个卡尔巴特这个老师啊，讲过一个故事，啊，让他印象非常的深刻啊，就说呢，啊，有一天呢，他梦到说，哇，他有一天呢过世了，啊，要进入哈天国这样，结果啊，要进入天国的时候啊，哦，有那个关卡哈，然后啊，在那里要对名册，看你的名字有没有在生命册上。结果啊，他到那里的时候啊，啊，那个对方就问他说：“哦，你叫什么名字？”他说：“我是卡尔巴特。”哦，啊，你是做什么的？哦，我是那个啊，神学家。哦，我在神学院教书。哦，我也是一个牧师。这样哦，哦，那个啊，在看天国的门的人啊，翻一翻啊，以后啊，告诉他说：“对不起，哦，这生命册上没有你的名字。”这样，哇，哦，他吓一跳。哦，我这么有名啊，哦，我是神学家，我所有这些神学院的老师啊学生都读我的书啊，怎么会有人不认识我？而且我是一个牧师啊，那怎么生命册没有我的名字啊？哦，结果他就有一点，哦，很纳闷啊，啊，就啊就回去了这样。结果过了不久呢，啊，他又想说不行，哦，我一定要进入这个天国的门。然后他又去了，哦，他就说：“你叫什么名字啊？”他说：“我是基督徒巴特。”这样哈，啊，你做什么的？他说：“我有写几本书啦，哦，啊，我有做牧养的工作啦，哦，啊，我有时候呢，啊，也啊做一点呢，啊，这个关怀弱势的工作这样啊。”啊，结果呢，哦，这个啊，看门的又翻一翻名册，哈，哦，你看，哎，有啊，有卡尔巴特，哈，哦，好，你可以从这个小门进去，这样啊，哦，不是从大门，从这个小门进去，这样，哇，哦，他就很纳闷啊，哦，哇，奇怪了，哦，这么有名，哦，啊，著作等身啊，做这么多的有名的巨著，这样，后来呢，他在那个当中啊，梦醒来以后啊。他自己就一直去反省说，到底为什么，哦，天国的门啊这么的窄小这样，哦啊，我当牧师也当神学院的老师啊，那怎么要进那个门呢？是这么的不容易这样，哦，结果后来他又反省，我第一次跟第二次有什么不同，哦，我第一次，哦，好像蛮骄傲的，哦，说我是教授，哦，我有写这么说的书，哦，我是牧师这样，哦，结果我就一下子就被否定掉了，哦，第二次呢，他说我有牧羊，这个神国的羊，哦，我还要做一点关怀工作，哦，哎，哦，还好还有一个小门可以进去这个样子，哦，所以啊，他在那个过程当中啊，给那个巴特啊很大的一个啊，就是啊提醒啊，哦，就是说你生命啊累积了多少的成绩啊，而到底我们有没有好好的，去计算圣经怎么教导的，我们到底是怎么做的，哦哦，我们有把握有一天，啊，我们进上帝的国度的时候啊，哎，我们是能够走中间的那个大门进去的吗？这个样子，哦啊，今天我们所读的这个经文，啊，刚好就是圣经里面，啊啊，在告诉我们，啊，有关末后，哦，的日子啊，哦，啊终末 的有关的相关的经文，哦哦，他在这里，啊，我们知道，在马太福音他其实有三个比喻，哦啊，这三个比喻呢都在讲到末后的日子，都在讲到审判相关的经文，然后在那个过程当中我们看到三个比喻里面啊都讲到说，最后审判的时候啊，神会先做一个工作啊，叫做区分呐，啊，哦，要分开，分开啊，哦，怎么分开呢？啊，说一边是绵羊，一边是山羊这样，哦，啊，一边是义人，一边是不义的人这样，啊，然后在做那个分别的时候啊，的标准是什么？哦，是你做基督徒几年吗？哦，这样不错，我做了六七十年这样，哦，还是说你有什么学历？哦，你研究所毕业的，哦，你可以走大门。哦，你如果小学毕业的，哦，走小门，也不是这个样子。
啊，还是看你奉献多少钱哦，你奉献很多哦，就走大门，好像也不是这个样子。今天我们所看的这一个经文啊，其实如果要看哈，应该要看更多的经文，但是哦，因为我们时间的关系啊，我们没有全部把它看完。但是在那个当中，我们会发现啊，一个判断的标准是让我们非常的讶异的哈。就是也不是看你当基督徒当几年，也不是看你的学历，也不是看你的财富，也不是看你社会的地位，而是看他说饿的时候有没有给我吃，渴的时候有没有给我喝，我做客旅的时候你有没有接待我，等等等等。那个被分别在义人的这一边的那些人啊，那主啊，什么时候你当客旅的时候我接待你，什么时候你饿了呢啊，我让你吃，好像没有耶，他也没有印象这样啊。被分在这个不义的人山羊的这边的人，他好像也不清楚，说主啊，没有啊，我根本没有遇到过你啊，哦，什么时候你饿了，什么时候你渴了，好像我根本不知道这样子。所以啊，在这个比喻当中啊，他其实就是在讲到啊，人在生命的历程当中啊，我们有许多的机会啊，又会遇到神啊，我们会遇到神啊，但是我们不晓得我们遇到神这样哦。啊，原来啊，神啊，不是他本来就是无所不在的神，但是他判断的标准啊，不是我们在教会里面做了些什么，而是我们。也不是我们对基督徒我们做了些什么啊，而是啊说你们既坐在那微不足道的人的身上，就是坐在我身上的。微不足道就是人没有看在眼里的啊啊，我们知道在一般的社会里面啊，大家都会看你身上有什么好的条件啊。哦，你的条件很好，别人对你的尊重好像比较多这样。啊，你如果没有什么好的条件啊，人家可能就不太在意你。所以这是人的标准啊。但是神在审判的时候，不是用人的标准，而是用神的标准啊。那神的标准是什么呢？神的标准就是那个微不足道的人。我们怎么样去面对那个微不足道的人呢、啊？哇，那是我们面对审判啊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平准这样。所以我们看到最后说饿了渴了，赤身肉体，没有房子住吼，或者去牢房，或者是去医院这样吼，啊，这些跟信仰好像根本都没什么关系。但是神却非常的在意啊，神却非常的在意啊。当那些人有缺乏的时候啊，你是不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啊，能够给他们适当的回应这样。所以啊，关怀啊这个名词哈、哦，这个工作啊，在我们生命的历程当中，变成评断我们生命好坏的一个重要的依据啊。哦，这是让我们非常讶异的事情。所以关怀工作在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当中，它不是一个选项，它不是一个选项，它是我们必须要去实践的一个功课这样。不是谁才要做，而是每个人都要做这样。所以在今天的这一个比喻当中啊，它给我们一些非常重要的一个提醒。第一个呢，就是关怀，对人的关怀啊。他说啊，要由个人做起啊，由我们自己本身做起啊。我们知道在很多的时候，我们听过一句话说，在团体的当中啊，说啊，一个和尚有水喝，两个和尚抬水喝，说三个和尚没水喝这样哦。啊，意思是什么呢？就是团体当中啊，常常那个工作啊
哦，我们常常都要去做分配这样哈、哦，大家都会说你做的比较少，我做的比较多，你做的比较不好，我做的比较好，这样大家都会做比较这样哈、哦。所以无论在团体当中或者在教会当中哈、哦，我们常常就会看到很多的时候，有一些的工作其实就是没有人去关心的，没有人去做的事情这样。所以有一个故事啊，他就说到啊，一个村庄啊，他在办那个村庄的庆典哈、哦，那他们办村庄的庆典的时候啊，那个村长啊就要求啊，每一户人家呢，要参加庆典的时候啊，每一家呢都要有做一件事情，就是那一天晚上啊，每一户人家要做两件事。第一个呢，就是做你家里的拿手好菜，哦，第二个呢，就是你要拿一坛酒啊，就与大家同欢这样。所以啊，那一天啊，当这个大会要开始的时候啊，哇，这个大门口啊，就有人啊在收集啊，哈、哦，哦，你会烤鸡的，哦，就烤鸡，哈、哦，拿来跟大家分享。你会做什么日本料理的哦？你就做寿司哈，拿来跟大家一起庆贺这样。所以啊，大家就把他的所有人能够哈、哦、表现的这些手艺呀 就拿来跟大家分享。另外呢，就是每个人都要拿一坛酒啊，哇，来倒在那个坛子里面哈、哦、大家一起分享这样。结果当那个庆典啊在最高峰的时候啊，哦，村长说啊，大家把酒杯哈、哦、拿出来哈、哦，大家喝酒哈、哦、一起干杯这样哈、哦。结果、啊、当大家干杯啊喝下去的时候，哇，奇怪啊，这个酒啊，哎，怎么是北京无味啦？奇怪嘞哈、哦，因为怎么样呢？每个人都想说哈、哦，哎呀，这个酒桶这么大哈。哦，我倒一杯白水，其实没有人知道的，所以你也倒白水，我也倒白水，这样别人看不到的呢就倒白水，别人看得到的你就拿烤鸡这样，哎，你就表现得最好，人家看得到的你就表现最好，而人家看不到的呢，你就随随便便啊倒个白水啊，就怎么样，想要把那个正轨啊嘞，敷衍一下过去这个样子。所以啊，今天的经文啊，告诉我们说，人子来的时候啊，人子来的时候，这个人子在圣经里面就是说弥赛亚啦哈、哦，人子原本是人的儿子啦哈、哦，但是他在马太福音啊，这个人子这个字啊，已经跟弥赛亚已经画上等号了哈、哦。这个弥赛亚来，他不只是要做拯救啊。他还要做审判的工作，这样子。我们知道，大家讲到审判的时候，大家哦心里很大的压力。一般的民间信仰在讲到那个地狱哦，哇，什么上刀山啊，上油锅哦，而且画得很恐怖这个样子哈、哦。但是对基督徒而言，不是这个样子。审判不见得是一件不好的事情哎，哦。我常常在讲说哦，审判有时候是领受祝福的时候哎，哦，学生啊，如果都不读书啊，考试的时候真的是灾难、哦。但是学生如果用功读书啊，考试的时候就是他怎么样表现的机会啊。所以以前啊，我在带大学生的时候啊，有一些学生哦。他每个学期交的学费、哦、比他领到的奖学金还少了，意思他读书交的钱、哦、譬如说4万块，但是他领的奖学金可能领了8万块这样。所以呢，他在考试啊考得好的时候，他得到的奖赏啊比他缴的学费啊还要多啊，因为他在教会里面也可以领奖学金，他爸爸的公司也有奖学金，学校也有奖学金，
好多的奖学金啊，凑起来了比他的学位还要多啊。所以对那些表现好的人啊，在审判的时候是领受祝福的时候啊，说你这个啊忠心又善良的仆人啊，可以跟我一起啊来做这一个宴席啊，跟我一起吃喝快乐这样。所以啊，基督徒啊不用惧怕害怕哈啊面对审判，而是我们要有好的预备啊。所以在审判的时候啊，他说万国万民都要来到神的面前啊。万国万民是什么意思？万国万民就是所有的人，包括你，包括我，包括我们所有的人，没有一个人能够怎么样啊例外这样。所以人子来的时候说万国万民的人都要在神的面前啊面对啊他的审判。所以啊，这个面对审判啊，这个关怀的工作啊，啊，不是你应该做或者我应该做，是我们每个人啊都应该做。所以在耶利米书啊31:29-30，他向那个以色列哈、耶利米这个先知向以色列人宣告，说当那个日子啊，人们不能再说。父亲吃了酸葡萄啊，儿子的牙齿酸软的这样子啊，因为怎么样呢？犹太人啊，他们以前都躲在这个团体里面，你知道吗？所以他们每一次在面对神给他们的刑罚的时候，好像都是一起遭殃啊，一起遭殃啊。然后大家都说啊，这就因为亚当夏娃哦犯的罪。所以我们都在承受这个苦这个样子啊。啊，所以啊，以色列人啊，他们在面对审判的时候啊，他们常常都归诸于团体啦，都是别人不对，所以我今天才会受苦这样子。但是耶利米啊告诉这些以色列人说，哎，你们不要再有这样的观念了。说当那日来的时候啊，当审判的日子来的时候啊，人不能说哦，这个都是因为父亲啊吃了酸葡萄啊，父亲的错，所以我才怎么样啊，牙齿酸软的这样。爸爸吃葡萄，孩子的牙齿倒坏了，有这种事情吗？哦，没有吧，哦。所以啊，在那里就是每个人要诚实的去面对神。哦，耶利米就是在提醒以色列人。你们要诚实的去面对神，所以圣经说，这世纪坐在那微不足道的人的身上，就是坐在我身上了。所以在这里就是在唤醒大家，要关怀的工作呢，应该每个人啊一起做，这样每个人啊都要，每个人都要去面对神的审判。关怀的工作其实是很简单的，其实是很简单的，说容易很容易，但是说不容易又很不容易。我们知道那个诺贝尔得主的那个德雷莎修女啊，她得到了这一个诺贝尔奖哈，就是不是因为她的学历啊，因为她哈佛的教授又做了什么研究，所以得到那个奖，不是。而是他的人道关怀，他常常在那个加尔各答大街小巷有很多鹿岛的病人，他在那里当中啊，一个一个把他们扶到他的希望之家有的人说那个叫做安宁之家啦，都是即将面对死亡的人，他一个一个把他扶到他的那个安宁之家啊，后来人家称作希望之家，因为在那里得到好的照顾哦。哎，有的人啊竟然康复起来，当然有的可能是过世了，但是那些鹿岛的人就是无家可归的人，没有钱去医院的人，是弱势的人，他的生命啊就是专门在服侍啊这些卑微的人。很多人看他得到诺贝尔奖以后啊，
哦，一窝蜂赶快写信给他，说哦，德蕾莎修女啊，我这个暑假哈、哦、有两个月哈、哦、放假，我想要到加尔各答哈、哦、啊去跟你一起啊来做哎这一个啊关怀鹿岛病人的工作。这个德蕾莎修女啊，她每次都给他们回信啊，说谢谢你哈、哦，愿意跟我一起来做关心的工作。他说：“你们若有心要关心那些贫穷啊鹿岛的人啊，你不用来到加尔各答，你们在你们住的地方，在你所立之地，我们所站的地方，我们的周围就有很多怎么样鹿岛的病人，就有很多需要关心的人。”所以呢，在这个比喻里面啊，他说饿的人、渴的人、自身肉体的人、外出的人啊、生病的人、在监牢的里面的人，在我们生命当中有没有？周遭有没有？有耶，好多哦，可能是我们的家人哦，可能是我们赞美操的弟兄姐妹哦，哦，可能是我们的邻居哦，啊，许许多多的人。所以啊，关怀啊的工作啊，不一定是要去到圣殿里面啊才能侍奉神啊，而是就在我们的周围，就在我们的周遭，我们在生活当中的周遭，在家里的附近，在你公司的附近，在你所到之处的附近，都有许多啊需要你去照顾的人。所以啊，关怀是从我们的周围开始，而不必去到加尔各答。第三呢，关怀的工作从微小的事情啊开始啊。啊，我们在社会里面啊，刚刚讲很多的人都会看我们身上有没有什么条件啊，哦，你有什么身份，你有什么学历啊，你的工作是什么，你社经地位如何这样。但是呢，我们看到啊，在这个比喻里面啊，他说那个义人啊，他所做的事啊，是让那个口渴的人啊有水可以喝。口渴的人有水可以喝，容不容易？哎，其实还蛮容易的哈、哦。我以前讲过一个故事，有一次我们当兵的时候啊，去打靶，啊打靶哦，都是到那个荒山野外啊。啊，刚好在打靶的时候啊，啊，那个下大雨啊，哇，大家哦就跑到附近的一个农家哦，啊，那个农家哦有一点点屋檐啊，大家那些阿兵哥都挤在那个地方这样，哦，结果那雨下了好久啊，都还不停啊，结果后来我发现，哎，我后面怎么好像有什么东西一直这样推我这样哦，我转过身一看呐、啊。看到一个小朋友、哦、拿着一个水杯、哦、倒着水要给我喝了。啊，可能以前、啊、这样的场景常常发生、啊、每次下大雨阿兵哥都挤到他家的门口去这样，可能有人给他要水喝，你知道吗？所以、啊、他知道说这些阿兵哥、啊、需要喝水，所以那个小朋友就拿着水杯、啊、倒着水就怎么样要给我喝啊，好小的小朋友哦，心里好感动啊！在那个时候，真的有一杯水，真的非常的好，这样哈、哦。所以啊，一杯的水啊，就要蒙受神的祝福啊！啊，这样的代价容不容易？好像很容易啊。但是有时候我们对周遭的需要水的人啊，需要这些关心的人啊，有时候啊，我们却视而不见啊，因为那些小的工作啊，我们觉得怎么样，不必劳烦我们这个样子。德蕾莎修女啊，她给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提醒啊，她说饥饿啊不一定是没有食物吃，她说有的人啊有爱的饥渴啊，他需要爱呢，他就是爱的饥饿啊，你让他得到爱呢，就是给他食物穿啊，给他食物吃啊。他说啊，
这个赤身肉体啊，不一定是没有衣服穿啊。他说有一些人啊的尊严受到剥夺啊，他就是赤身肉体。有一些人啊，我们知道有一些小朋友啊，他们常常啊，对于那些啊发展迟缓的人，的小朋友啊，他们常常都会啊，就学他们的模样，然后就耻笑他们这样，因为他们还不懂事这样。所以很多的人他身体啊，如果有一些的生障啊，他就会觉得很不好意思这样，在那个人的面前啊，他就会退缩这个样子。有些人可能他对自己的面貌呢，他自己觉得很不好看这样，所以有时候他是没有自信啊，站在大家的面前这样。有些人的职业别的人的职业都很好啊，我是做一个很卑微的工作的，可能是一个打零工的人，甚至我是一个没有工作的人这样。所以在团体当中呢，他就觉得他自己呢是很微小这样，他没有勇气啊跟别人在一起这样子。所以很多的人呢，他觉得他是赤身肉体的，他站在众人的面前是很不自在的这样。德蕾莎修女说，赤身肉体不一定是没有衣服穿的。当一个人他觉得他是没有自尊的时候，他对自己的自尊感很低的时候，你给他尊严，尊敬他给他应该有的尊重，你怎么样对待别人，你就是怎么样对待他，这样的时候就是给他衣服穿了。他说流落异乡啊，不一定是没有房子住然后在团体当中有一些人会被排斥，所以他没有归属感啊。他虽然在这个团体里面，但是他常常被称为孤鸟他是跟这个团体好像很疏离的，他就好像是没有房子住了大家都有什么东西吃要团购的时候都在一起揪团这样，但是你就不会揪他这样大家一起做什么事情的时候，你就不会去考虑到他，因为那个人很讨厌那个人他怎么样他怎么样这样大家排斥他这样，所以他在团体里面是没有归属感的。这样的人就好像没有房子住一样别的人都有一个归属感，但是他没有。所以你对这样的人，你如果愿意接纳他呢，那么你就是给他房子住这样。所以我们知道我们在生命的历程当中啊，那些被剥夺尊严的人，你给他应有的尊重，这是上帝所喜欢的，因为你给他衣服穿对于那些被同事排斥的弟兄姐妹啊，你给他归属感帮助他能够跟这个团体和睦啊，那么你就是让他有房子住啊。我常常很喜欢提在新约圣经里面那个巴拿巴，当这个保罗他来到，他以前是破坏基督徒的人嘛，他来到耶路撒冷的时候大家避之唯恐不及，大家很讨厌保罗，为什么？因为他以前在破坏基督徒。他说他悔改了，大家也不晓得他是真的悔改还是要来卧底的这样所以没有人要接纳他，连教会的领袖也不接纳他。那时候只有一个人接纳他，叫做巴拉巴。巴拉巴给他安慰，给他鼓励，然后怎么样，带着他去拜访那些教会的领袖为他做保证，说这个保罗是真的生命改变的保罗。所以保罗才没有离开教会，
所以保罗后来才写了很多的新约的圣经啊。如果保罗那个时候就离开了这个团体啊，那么今天我们所读的这一个圣经啊，完全都改写了，就不是哦39:27哦，旧约39卷，那新约27卷了，现在可能变成15卷而已，12卷而已这样啊。所以我们知道啊，这个巴拿巴让保罗啊，在这个教会的肢体里面啊，有归属感，他成为一个桥梁啊，让这一个教会的弟兄姐妹能够接纳这个肢体啊，成为他们的一部分。我常常在医院里面觉得一件事情是很可惜的，就是器官捐赠啊。器官捐赠就是很多的人他的器官已经衰竭了，如果没有赶快有一个器官来换，他是活不下去的。好不容易啊，他的哥哥或者他的姐姐或者是他的孩子啊，愿意把一个器官捐赠给他，但是常常结果是让人非常扼腕的。为什么？因为那个器官移植上去之后啊，他也排斥，你知道吗？是排斥。那个这个啊、要需要移植器官的人，他的身体的这个对这个新进来的这个器官排斥啊，没有办法接纳他。他是要吃什么抗排斥药，但是有的吃了没用。后来捐这个器官的人，他的器官就浪费掉了，这个人的生命啊也没有办法活下去了。所以教会是一个肢体啊，啊，如果我们都你排斥我，我排斥你啊，就好像那个器官一样哈、啊，没有办法和睦相处啊，正常运作的时候啊，哇、哦，这个身体到最后啊，啊，它也是怎么样，在那里啊，就要面对啊，啊，这个终末这样子。所以弥赛亚、啊。对那些微不足道的人啊来认同啊，在我们生命的隐秘处啊，他常常在任何很微小的事情上啊来看我们的表现，这样看我们在倒酒的时候是不是都倒白开水，这样人家看得到的地方你就拿烤鸡，人家看不到的地方呢你就倒白开水，这个样子啊。所以呢，微小的地方啊，神都鉴察我们，这些都是我们以后要交差啊，我们的成绩单这个样子。第四个呢，这个关怀啊，它其实就是一种真爱，真正的爱哦。马太福音啊，7:22-23，说在末日临到的时候啊，有人说啊，主啊，主啊。我曾经奉你的名啊宣扬啊神的信息啊，有人说主啊主啊，我曾经奉你的名啊来医病赶鬼啊，有的人说主啊主啊，我曾经奉你的名啊来行神迹啊。但是我们看到啊，在那里主说啊，我从来不认识你们。哇，怎么会这样？这个人曾经奉主的名啊医病赶鬼，奉主的名行神迹，奉主的名我、哦、做了好多的事，但是主却怎么样说我不认识你啊。所以那受责备的人啊也很讶异啊，为什么呢？我以前这么热心的侍奉这样。所以神在审判的时候啊，不是用人的眼光啊，是用神的眼光啊。因为许多的人啊，他在这个服事的过程当中啊，他所做的事啊，是要讨人的喜悦，讨神的喜悦啊，哦，他是要让人得到啊，让自己啊得到别人的称赞啊。但是在这个比喻当中啊，这个义人问这个主人啊，说什么时候啊，你饿的时候我给你吃，什么时候渴的时候我给你喝，代表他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他完全啊没有把它放在心上，
所以他根本不记得他曾经做了这些的事情。所以我们知道啊，对人的关怀啊，对人的关心啊，其实是要内化成为我们生命的一个部分啊，而不是每天拿着日记本一直在写说，哎，我日行一善，日行二善，日行三善，我做了哪些好事，怎么样？以后我要拿这个当成绩单来对神啊，来做交代这样子。所以在这个比喻当中啊，告诉我们说，这些关心的人，给人渴的口渴的喝，给人赤身肉体，给人穿的。这些人完全不晓得他曾经做过这个事，所以代表了他常常在做这个事，然后他习以为常，认为这个是应当的、应该的，所以他根本没有挂在他的内心里头。所以关怀啊，其实就是一种爱心的表现，一个真正爱心的表现。我们知道家里啊，如果愿意关怀的人越多呢，那么这个家里就越和谐，这个家里啊就怎么样，越彼此的感情就越亲密啊。所以我们知道啊，教会也是这样啊，侍奉的人越多呢，我们的侍奉就会越侍奉越甘甜这样啊。那所以啊，在我们的社会群体里面也是这个样子啊，鼓励的人如果越多，愿意参与的人如果越多，哎，这个社会啊就会觉得非常的温暖。我们在疫情之初啊，当这些设备医疗设备很缺乏的时候，我们有看到一个演艺人员哇，四处去募那些器械募好多啊，在最需要的时候。政府单位都做不到啊，他个人啊，用他的影响力啊，募了很多医院需要的器具啊，让人怎么样，非常的感动啊，因为许多的病人呢，因为他而得到很大的祝福这个样子。所以啊，关怀的表现呢，是我们面对神审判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依据。所以从现在开始啊，我们周遭如果有需要关心的人，我们期待由我们个人做起，由我们周围做起，由那个微小的事情做起，然后用我们真正的爱呢来做服事的工作。我们相信当我们内化成为我们生命的时候啊，有一天当我们面对人子来的时候，我们要在神的面前啊得到评价说，你这个又忠心又良善的仆人，可以跟我进来啊，跟我一起坐席啊，来享受啊你主人的快乐。我们一起低头祷告。慈悲爱我们的父神，谢谢你的恩典啊，让我们透过一点点时间啊，彼此教导勉励。主，我们生命的历程当中，我们都非常的有限，所以我们必须互相帮补啊，互相关心啊，互相的支援啊。我们在需要的时候，别人帮助我们；别人需要的时候，我们帮助别人。主，你知道我们每一个人，不管信主没有信主，每一个人的生命都是由你而来，每一个人都是你的儿女，所以我们就必须学习这生命的功课，在需要的时候，我们尽心尽力，用我们微薄的力量一起来服侍众人。当我们服侍人的时候，就是服侍神，就会得蒙神的祝福，得蒙神的喜悦。恭敬将每一位我们弟兄姐妹交托在上帝的圣手，祈求上帝差遣圣灵驻扎在我们的内心，常常感动我们的心，让我们愿意谦卑在你的面前来服侍，让我们所说的所做的都得蒙神的喜悦，也成为众人的祝福。这样恭敬献上祈求祷告不废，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们。